他每天下午的时候，5点太阳好的时候，他坚持下楼出去锻炼。他锻炼的时候一直身上小方，骑着一个很旧的一个小电动车，带着他到海淀公园，每天下午坚持锻炼。然后回来以后，每天晚上安静了，他就开始写作，一直写作到晚上半夜3点或者4点。就在临终前这几天，他仍然每天晚上都在写作。那天下午他仍然出去了，晚上呢他也写作了，到点了他就睡觉了，第二天早晨他就永远睡去了。